我只是往敌军的粮草里掺了一点点羞羞药，当晚敌营就炸了庙。次日，敌国皇帝亲自向我爹求降，不管是割地还是赔款都可以，唯一的条件就是让他滚出军营。老爹也觉得我这做法属实不入流，一脚便把我踹回京城，还特意写信给皇帝，求他给我指门好亲事。皇帝看到我的英勇事迹，决定把我许配给他的好大儿宁叔燕。面对我这个从天而降的太子妃，宁叔燕只觉得天都塌了。他爹语重心长地拍着他的肩膀叮嘱：儿啊，此女杀之可惜，用了缺德，养着也费不了几个钱，万一要是投靠别国，那咱可就遭老罪喽。大婚之日，我一眼就看出宁淑燕的不情不愿。面对喜娘端来的合群酒，我笑眯眯地把2杯都拿在了手里。辛苦姑姑了，我们自己来。喜娘略带几分疑惑地看了看太子的眼色。退下吧。新房的门刚刚关上，我就一口一杯把2人的合敬酒都喝了，然后不顾宁淑燕茫然的表情，又起身走到桌边，给自己倒了一杯。太子殿下，一起喝点。宁淑燕被我惊得差点撅过去，连忙摇头。等我把整整1壶酒都灌下去，才觉得稍微解渴。宁淑燕呆愣愣地看了半天。南枝，你还记得自己今日大婚吗？那是我们的合金酒。我一抹嘴巴，回过头一脸无辜地看向他。你不是不想娶我吗？讲究这些虚礼做什么？我满不在意地摆摆手。没事，反正我也不愿意嫁给你。我嘿嘿笑了2声，又回到宁淑燕身边坐下。太子殿下，我听说你是有心上人，你为啥不娶她呀？难道是你爹啊？不！宁淑燕脸色非常精彩，她做梦也没想到自己的新婚妻子会一脸兴奋地打探她的八卦，但见我目光灼灼地等待着答案，她也没有隐瞒。不是，她年长姑2岁，已经嫁人了。罗苏有夫，真是让人肝肠寸断。倒也不至于。演过了。我无视他的辩解，十分大方地拍了拍他的肩膀。没事儿，咱俩虽然是奉旨成婚，但咱先当哥们儿处着。我这人嘎嘎仗义，等你日后登基，你就把心上人接进宫中，我跟你打配合。宁淑燕还是第一次与我这种心直嘴快、说话完全不加修饰的莽夫打交道。刚刚不是说了，她已经嫁人了。这不是很简单吗？你把她抢进宫不就行了？都快当皇帝了，咋还这么窝囊？宁淑燕实实在在地体验了一把什么叫秀才遇到兵，我看她的表情就知道她在想什么。殿下，瞧瞧你那窝囊样，还有人还抢自己的儿媳妇呢。你都当皇帝了，还不能随心所欲，那这龙椅坐着还有什么意思？我清晰地看见宁淑燕额头的青筋在跳动，显然是有些招架不住我这种法外狂徒。我尴尬地挠了挠下巴。那啥，我开玩笑的。要不我帮你抢。宁淑燕彻底失去了与我沟通的兴致，起身就要走，我一把拉住她的衣摆。别，你今晚就睡这儿吧，别客气，当自己家一样。宁淑燕一脸不可思议地看向我。我是说，殿下现在走了，明天陛下和皇后娘娘问起来，咱俩不好交代。都好哥们儿，我保证不会对你下手。宁淑燕仰天长叹，最终还是没有走出新房。新婚之夜，同床共枕，宁淑燕硬是睡出了几分断袖分桃的禁忌感。不过可惜，太子殿下的感叹也没有持续太久，后半夜被我稀里糊涂的一脚踹下了婚床。第2日一早，我与宁淑燕入宫拜见帝后，他们夫妇看着一直在揉腰的宁淑燕，笑容微妙。宁淑燕的脸色别提多难看了，在旁人看不见的角度瞪了我好几眼。我自知理亏，出来后主动扶着她，其中内情只有我们知晓，但这动作在外人看来实在暧昧。太子哥哥昨日才刚刚大婚，太子妃也太不检点了些。是刚刚在太后宫里见过的少女，方才她站得远，太后娘娘也没有介绍，所以我并不知道她是谁。不过看这态度，是敌非友。云琴，不得无礼。我又没有说错，太子哥哥这般金贵雅致的人，倒是娶了个夜叉。听说太子妃是从北疆回来的，平日里都是混迹军中，须有物，周郎顾，不知太子妃可也识得几分风雅。这人怕不是有什么大病吧？哎呀，瞧我说的，不懂也没什么，
毕竟麒麟阁中多君子，匹夫之勇不堪登。萧云锦，你皮痒了？见太子真的动怒，那少女面上也怯了几分，只是终究不肯向我道歉，翻了个白眼跑远了。直到听见宁书燕叫她全名，我才想起来此人是谁。哦，太后娘娘的亲外孙女，宁书燕姑母家的表妹。我挠了挠腮帮子，估计小姑娘是觊觎过太子妃之位，但被我截胡了。宁书燕刚想安慰我，就见我一脸无辜。她刚才是不是骂我呢？好久没见人骂得这么拐弯抹角了，一时没反应过来。小姑娘挺有才华呀，还引经据典的骂我。这也就是我，要是换成军中其他人，都听不明白她说啥呢。你还挺自豪。你别同他一般见识。我为什么不能同他一般见识？他若是因妒生恨，只针对我一人也就罢了。但你也听出来了，他刚刚分明是瞧不起所有武将。这口气我若是咽下，日后在京中还不知道有多少暗亏在等着我。殿下，我出身军中，最是知道反击的必要。不把他打疼了，他们就会变本加厉地侵犯你的利益。宁书燕昨日还觉得我只是个冒失又率真的武将府千金，然而刚刚的一番话，她分明从我眼中看到了坚毅又狡黠的光彩。姑不是让你退让，只是南家武将不在京中，云琴又是姑母家的表妹，姑不方便出面。些许小事，还不至于劳动南家武将。再说我要你出面干什么？那你要如何？如何？第二日，全京城的人几乎都知道了萧家小姐轻视武将，甚至连太子妃都被嘲为草莽。舆论直接把萧云琴推上了风口浪尖。小姑娘也是没什么对敌经验，不是这样的，我没有诋毁太子妃。结果更坐实了她的傲慢无礼，连御史都当场提起此事。最后，萧云琴被太后和皇帝都训斥了一番，被自家爹妈关在家里，不许出门了。宁书燕对我无风起浪的本领叹为观止，我潇洒的摆摆手，扩大矛盾，借刀杀人，学吧你就。那天他从朝上回来，面色如常，但我注意到他嘴角微微上扬了0点几个弧度。怎么，又有人撞你枪口上了？我把脚从软榻上挪下来，给他腾了个位置。宁书燕不紧不慢地坐下来，端起茶盏抿了一口，才慢悠悠地说：“今日御史台有人弹劾工部侍郎张怀渊贪墨修和银两。”然后呢？张怀远当朝喊冤，说是被人栽赃陷害，还哭得涕泗横流，请求父皇彻查以证清白。他真贪了？真贪了，而且手法相当粗糙，一查一个准。那你还乐什么？因为弹劾他的人是周明远。好家伙，你上周刚让周明远吃了亏，这周他就去咬别人，而且咬的还是个一咬就出血的。正是，周明远此人最是记仇。你猜他为何要弹劾张怀勇？张怀勇得罪过他？去年户部与工部会审合工预算，张怀远当着满朝文武的面说周明远眼界如豆，不识大体。周明远当时没有发作，回去就摔了一套上好的官窑瓷器。所以他是借弹劾贪腐之名，行公报私仇之实。而这贪腐案偏偏是真的，所以父皇还得夸他忠心体国。朝中人人都看得出他是在泄私愤，但谁也挑不出他的错。张怀远确实贪了，周明远也确实弹劾了，公私两变，一箭双雕。是你引导他去查张怀远的吧？姑只是让东宫的人无意间在周府管家面前提了一句，说张怀远最近在城南新买了一处宅子，出手阔绰得很。然后周明远自己去查了？他查了3天，查到实证，今天一大早就上了弹劾的折子，比御史台还快。太子殿下，你学坏了。兵不厌诈，这是你教姑的。我教你的是缺德，你这是缺德吗？好像也算。对了，张怀远他的那些银子，你知道去哪儿了吗？查到了，一部分入了三皇帝的外家，另一部分流向了西南。
西南，又是西南。上次钦差被杀的事还没彻底了结，如今又牵扯出银子流向西南。你这个三皇帝不太安稳啊。宁书燕没有接话，只是端起茶盏又喝了一口，但她的眼神告诉我，她心里比谁都清楚。兰芝，你说姑是不是也该学学你那种缺德的法子？哪种？比如先让他们自相残杀，等他们杀得两败俱伤，再出来收拾残局。不行，你这个人吧，骨子里是个君子，让他们自相残杀，你下不去那个手。你知道你和我的区别在哪儿吗？我缺德的时候心里不觉得有什么，你缺德的时候会睡不着觉。所以啊，这种缺德事儿以后还是我来干。你呢，就在朝上当你的正人君子，我在背后给你当军师，咱俩一明一暗，配合得多好。宁书燕看着我，目光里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东西。那天晚上，她破天荒的没有去看折子，而是坐在院子里喝茶赏月。我蹲在廊下啃西瓜，啃得满脸汁水。兰芝，你说的对，姑的确不太适合做太缺德的事。那你还学我？学还是要学的，多学一点，至少能看懂你在做什么，不至于被你卖了还帮你数钱。我怎么可能卖你？卖了你，谁给我买好吃的？小白眼狼。虽然我与宁书燕并无男女之情，但平心而论，太子殿下对我不错，起码比我亲大哥要好。太子不仅不抢我东西，还吩咐人买各种好吃的给我。投桃报李，我也准备了北疆烧烤还宁书燕人情。我俩挽着袖子，叉着腿，围着一个小火炉对面而坐。不过宁书燕明显有心事，喝酒的时候都显得心不在焉。我毫无身为太子妃不能干政的自觉，直接开口：“你咋了？有啥烦心事儿跟我说说。”朝廷想在西南修一座水坝，但是户部以国库空虚为由反对。不愧是太子，在自己家吃饭的时候还不忘忧国忧民。当地的豪绅和百姓都不能凑些银子吗？西南贫苦，没有那么多大富之家，百姓就更别提了。朝廷想要修建水坝，也是为了灌溉农田，让百姓们日子好一些。西南那几个邻国也不能帮忙凑凑？大庸要修水坝，他们怎么可能掏银子？那就不修水坝了，直接把乌龙山炸了，把洪水都泄到邻国去，也能解决问题。你是怎么轻描淡写的说出这么丧尽天良的话的？这主意很缺德吗？老话说得好，死道友不死贫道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他们不想死，就掏钱给我们修大坝呀。西南小国盛产宝石，又不是拿不出这笔钱。宁书燕眼睛都亮了，也不顾上谴责我，饭都没吃完就骑马进宫了。皇帝听完太子的建议，脸色十分复杂。这是你媳妇儿的主意吧？父皇怎么知道？太子妃是个狠人，毕竟战绩可查。第二日的朝堂之上，此建议换得满朝百官鸦没却境，所有人的理智和良知都经历了激烈的斗争，最终全票通过。毕竟大庸又不是真的要炸了乌龙山，只是以此换邻国协作而已。经此一役，宁书燕对我的过往愈发好奇。她之前只是对我在南家军中的地位略有耳闻，但太子殿下并不相信我能领兵打仗。我的身量在女子中确实高挑，但放在军中根本不够看，更何况北凉国个个人高马大，真打起来，人群中都找不见我。但上次的北疆大捷，我又是当之无愧的首功。我父兄写战报上表的时候，陛下没有分毫怀疑，就给了我嘉赏。所以你到底做了什么？父皇没有告诉你，估计是怕跟你说了实话，你不肯娶我。你还能吃人不成？那时候北凉大军压境，想要一战制敌，从大庸手里抢走几个城池。他们的大皇子亲自带兵，来势汹汹，确实对南家军造成了不小的压力。不过两军在边境对垒，倒是没有直接开战，小来小去的彼此试探了几次，各有胜负。我父兄都知道北凉是在等待时机，每年此时都是边境军粮见底的时候。北凉大军想要耗尽我们的粮草，然后速战速决。我知道不能如此拖延下去，否则就真的中了北凉人的奸计。于是我命人把军中品质最好的粮草都整理装运，找人假扮运粮队伍。果然被北凉的斥候发现，劫走了那些上等军粮。你在军粮中下毒了？那不能，军粮中下毒很容易被验出来。你听说过的那些无色无味、银针都验不出的剧毒，都是高门贵族不爱传的秘药。咱们边军哪有那个福气？
羞羞药验不出来，我往里下药了，就是帮大牲口发情配种用的那种，我全给掺进去了。当晚北凉大营就乱套了，我们带人奇袭的时候那场面，我不敢想象。后来呢？后来我们就把这对野鸳鸯带回去了呗。虽然我爹和我大哥都觉得是我对敌人下了毒手，但我依然相信他们是真心相爱的。我当时就张罗着在南家军大营给他俩办一场婚礼。林淑燕看起来已经有点想死了，我看着她的表情十分熟悉，当初我爹和我大哥也是这副模样。不过这个主意遭到了我爹和我大哥的强烈反对，但是他们给北凉王送信了，并详细描述了我对于婚礼的种种安排。北凉连夜派人送来了回信，说一切好商量，让我爹千万拦着我。再后来你就都知道了。我猜测北凉王投降的条件之一，就是让我爹把我送回京城，把唯一支持他们的我远远送走。哼，自欺欺人。我之前听说北凉王大病一场，还以为他是因为战败，现在看来很可能是被你气的。那老头身体不好，一辈子风湿腿疼。现在他儿子喜欢男人，他想不开了也赖我。那夜的谈心过后，我明显感觉宁淑燕对我敬重了不少。怎么啦？我回门的时候，我娘询问我与太子殿下的感情，然后呢，我说嘎嘎好，我俩要是现在结拜，他能认我当大哥。结果我饭都没吃就被赶出来了。虽然结拜不成，但宁淑燕确实没有把我当做普通内宅主母，朝中的大事小情，她都愿意与我分享。只是有些遗憾，她并不常采纳我的建议。6月初的时候，朝中出了一件大事，皇帝派出去的钦差被人暗杀了。3司严查，太子亲王督办。儿臣遵旨。宁淑燕走之前对我千叮万嘱，无论谁得罪了你，千万忍着等我回来帮你报仇，犯不上自己出手，都是大庸子民，应当罪不至死。宁淑燕一走就是大半个月，但我们一直有书信往来。宁淑燕离京的头几天，我还挺自在的，没人管我几点起床，没人管我吃多少零嘴儿，也没人在我啃鸡腿的时候用那种你是太子妃不是土匪的眼神看我。但到了第5天，我就开始无聊了，不是想他，好吧，有一点点想，主要是没人跟我说话了。侍女们跟我说话都小心翼翼的，生怕得罪了太子妃被拖出去砍头。于是我开始给自己找事做。第一件事，去京城最贵的首饰铺子逛了一圈，老板娘认出我之后，脸色白得跟纸一样，哆哆嗦嗦的给我端茶倒水，生怕我拆了她的铺子。我挑了3只簪子，1对耳环，付钱的时候她死活不肯收，我硬塞给她，她差点跪下。太子妃能光临小店，是小店的福气，这银子小的万万不敢收。你不收，我就把你铺子里的东西全买了，然后全部砸了。最后他还是收了，但看我的眼神像是在看一个精神病。第2件事，去京郊的马场骑马，马场的管事亲自牵了一匹最温顺的老马来。那匹黑的不能骑。那匹性子烈，太子妃金枝玉叶，万一……我二话不说，翻身上了那匹大黑马。那马确实烈，前蹄一扬，差点把我甩下去。但我好歹是在北疆骑过战马的人，夹紧马腹，稳住缰绳，几个回合下来，他就老实了。太子妃好身手。韩夫人也来骑马。臣妇听闻太子妃在此，特来拜见。上次听闻宫里多有失礼，还望太子妃见谅。韩夫人客气了，那点小事本宫早忘了。韩夫人既然来了，不如一起骑一圈。臣妇的骑术清浅，怕在太子妃面前献丑。没事儿，本宫可以带着你骑。这男女授受不亲，臣妇怎么好让太子妃带着骑？我是男的。太子妃说笑了，韩夫人今日只是来看看风景，不打算骑马。哦，太子妃的骑术确实了得，臣妇在京城多年，从未见过哪家闺秀有这般本事。韩夫人说的对，本宫确实不是闺秀，本宫上过战场，杀过敌，扛过枪，闺秀那套本宫确实不会。但韩夫人有句话本宫想问。太子妃请说。你见过血吗？我是说，不是绣花石扎破纸的那种血，是战场上流成河的那种，你见过吗？太子妃，别紧张，本宫就是随口问问。韩夫人慢逛，本宫先回了，
下次有机会，本宫教你骑马。太子妃，您刚才那句话可太厉害了，白小姐刚才的脸色跟死了3天了似的。她本来就涂了粉，不过这种小打小闹没意思，她还不如萧云琴呢。萧云琴至少敢当着面骂我。那您不生气？生什么气？她不就是想让京中的人觉得我是个粗鄙不堪的野丫头吗？可问题是，我本来就是啊。再说了，宁书燕都不嫌弃我，她嫌弃有什么用？她又不会嫁给我。对了，白晴雪那个夫婿到底是什么来头？我怎么记得她嫁的不是京城的人？回太子妃，白小姐的夫婿姓韩，是江南那边的世家子弟，家中世代经商，后来捐了个官，眼下在任上。白小姐当年下嫁可是轰动京城呢，都说她是为了避开太子的追求才远嫁的。避开？你确定是避开，不是欲擒故纵？太子妃，这话可不能乱说。行，不乱说。回府吧，今天骑马骑累了，晚上给我炖个鸡汤。太子妃，您真的不在乎白小姐和殿下的事吗？我在乎的事只有一件，宁淑韵现在心里有没有我？至于她以前喜欢过谁，那是她的过去，我又不能穿越回去把她小时候的情书烧了。再说了，她要是连前任都没有过，那她也太没魅力了。晚上我一个人躺在宽大的床上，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宁书燕不在，这床怎么这么大？等你回来，我得跟你算账。你那个白月光天天来找我麻烦，你得负责。他走了差不多满1个月的时候，终于遣人回来了一趟。殿下专程让你回京，就是送这些。是，太子妃见谅，殿下实在是忙，不然早该把这些给您送回来了。其实殿下一到当地就吩咐属下等人搜罗这些了。后来调查遇到困难，殿下分身乏术，这才拖延了许久。我看着一桌子美食，感动得热泪盈眶。宁淑燕差事办得跟狗屎一样，还不忘百忙之中给我寄吃的，来而不往非礼也。我也得假模假式关心宁淑燕的近况。亲卫有些犹豫，旁的倒是没什么，只是调查不甚顺利，殿下最近都瘦了。一点进展都没有吗？倒也不至于，只是敌人布下了很多陷阱，引着咱们往错的方向去查，去伪存真，耗费了不少精力。你去回殿下，直接把罪名扣在衡阳李氏头上就行。太子妃，您是要诬陷？咱们没有证据，不好吧？你可真是你家殿下亲手带出来的。你把我的原话带给殿下，让他直接栽赃，甭客气。太子办案要什么要证据？地头蛇，殿下要查的案子，衡阳李氏是地头蛇。李氏能在短短几十年间发展成如今的大族，手段不可能干净。如今殿下把钦差遇害的罪名扣给他们，他家自然不会认。可让殿下彻查，他们也担心自己那点脏事儿被翻出来，所以为了洗脱自家的嫌疑，李氏会帮殿下找出真凶。强龙要善用地头蛇，你们查不出来的东西，李氏未必查不出来，懂了吗？事后让殿下给他们道个歉就行了。你家殿下是太子，李氏还能打他不行？他们巴不得搭上太子的关系呢。太子妃，这事还能这么办？属下受教了。以后多跟我学，保你成为你家殿下的左膀右臂。不用了。你还挺有原则。10日之后，捷报入京，太子殿下已经彻查了案件真相，并缉拿了真凶。朝中一片赞誉，唯有从密报中得知真相的皇帝神情复杂。一转眼，我与宁淑燕成婚也有小半年了，我们兄弟之间处得相当不错。当然，主要功劳在我，我这人比较大气洒脱，也依靠自己卓越的智慧，给太子殿下提供了一些帮助，也从来不拘束我，不仅吃穿用度都给我最好的，也时常忙里抽闲陪我出去玩耍。就在京中众人都以为太子夫妇举案齐眉的时候，意外陡生。不好了，那女的回来了。谁回京了？白家小姐白清雪，就是，哎呀，之前殿下，后来白小姐嫁人了那个，是那个有夫的罗素的缺心眼儿啊。话糙理不糙，但这话也太糙了。太子妃，奴婢听说白小姐是一个人回京的，她的夫婿还在任上呢，这次也没有陪她回来。看来他此行目的必定不简单。你说那位白小姐会来找咱们殿下再续前缘吗？太子妃，你能对自己的事儿有点危机意识吗？
怎么还看热闹不嫌乱子大呢？唉，奴婢觉得不会吧，毕竟殿下和您都成婚这么久了。再说之前也没听说白小姐对殿下有情啊，她来咱们太子府做什么？做什么不知道，但白晴雪还真的来了。白晴雪不愧是能让太子殿下都暗恋的人，明眸皓齿，楚楚动人，往那儿一站就跟一幅画一样。我体内的八卦之魂熊熊燃烧，实在忍不住主动给他俩创造机会。我还有些事情要处理，劳殿下陪韩夫人小坐片刻，我去就回。加油，抓住机会！还是你灯儿啊！哎呀，你小点声，我都听不见里面说什么了。我跟你说，现在没声了，会不会他俩已经亲上了？下来。好嘞。你都听见什么了？我听到他想让你帮他和离，你婉拒了，为啥？为啥个六饼？他要和离，跟我说什么关系？不知道的再以为我是小三。再说我若是出手干预他的事，也会让你在京中的处境很尴尬。哎呦，没事儿，我又不在意这些。他千里迢迢独自回京，是遇到什么难处了也未未知。毕竟年少时有些情分，他开口求助，咱们不帮，倒显得不念旧情。此事你若不方便出手，就交给我好了。只是帮白小姐和离之前，咱们还是得先查清楚缘由。和离不是小事，咱可别成他们 play 的一环。好，此事就听你的。不过即使真的要帮韩夫人，你也得与我商议对策，不可先斩后奏。这我就不乐意了。我的主意虽然有时候有点丧尽天良、丧心病狂、丧天害理，但整体还是很有用的。不久之后，调查白晴雪夫婿的人回来了，只不过真相让我和宁书燕都有些始料未及。白晴雪的夫婿真没啥问题，是这位满脑子风花雪月的大小姐太难伺候了。她出身高贵，又富有才情，与其说想要嫁一个丈夫，不如说想要觅一个知音。这事儿属实有些痴心妄想了。娘子，怎么了？你是眼睛不舒服吗？拿走。怎么不吃饭呢？是不合口味，还是身体不舒服？你根本不懂我。可白小姐不食人间烟火，每每有了小心思也不肯明说。这也太离谱了，知音难觅啊！非要丈夫去猜，猜不中便是对方不懂她。一开始只是使小性，闹到后面开始拒绝与丈夫同房。他们新婚才几年，两个人都很年轻。白晴雪不肯尽妻子的义务，韩公子就给自己纳了一房妾室，当即大闹一场，不顾所有人的阻拦，独自回京了。这人是不是有病？而且洋洋自得，觉得太子殿下也只是自己的裙下之臣，否则他不会拿这么不体面的事儿来求宁书燕。他当知道，如果宁书燕出手干预，会对他的声誉造成什么样的影响。干涉臣子的内宅私事，会让朝臣对太子的品行产生质疑。我这么不受道德礼法约束的人，还知道让宁书燕登基之后再强娶臣妻，他倒是现在就想把骂名给落实了。我不确定在宁书燕心里，白晴雪的重要性是否一如往昔。在这个左右为难的困境中，我才是那道救赎的光。给韩夫人传信，说太子妃认为东宫不宜插手臣子私事，10年修得同船渡，100年修得共枕眠。愿韩大人夫妇重修旧好，白首不移。是。
宁书燕微微低下头，但扬起的嘴角却出卖了她的心情。宁书燕知道我是为了她好，但在白晴雪看来，我就是嫉妒的快疯了。于是白晴雪开始绞尽脑汁的约我见面，最后实在推脱不掉，我只能答应同她和几位京中女眷去骑马踏青。没想到只是简简单单的一次小聚，却险些闹出人命。消息传回京城的时候，宁书燕当即放下手头正事，策马朝郊区赶来。等靠近我们一行人，宁书燕飞身下马，脚步都没有站稳，就朝我跑了过来。南芝，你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儿，是突然有野猪冲出来惊了马匹，嘛事儿都没有。都是臣女的错，是臣女的马匹受惊，多亏了太子妃出手相助，险些连累太子妃受伤，还请太子殿下恕罪。南芝出身将门，也曾在前线带兵杀敌，同京中闺秀不同，她确实是有几分功夫在身上的。关键时刻救人于危难是她的本能，郑小姐不必自责。既然诸位无碍，姑这就安排人送你们回京，也免得家人担惊。宁书燕话说到这里，才发现白晴雪居然也在现场，但宁书燕并没有什么表示，只是朝她略一点头，算是打招呼。此时的白晴雪只觉得难看至极，她今日是打着给我下马威的旗号来的，可示威的话还没说几句，就被宁书燕的行动狠狠打了脸。她看向我的眼神是毫不掩饰的不解和愤怒。殿下骑马来的，那你载我回去好不好？我不想自己骑马了。不骑马了，你今日才受了惊吓，咱们坐马车回去。晚上也不回府里吃，去千香楼给你压压惊。宁书燕安排人把其他女眷都送回家中，自己则带我坐上了太子府的马车。摇摇晃晃的回程途中，宁书燕一直不肯放开我的手。原本还想着日后把太子妃之位拱手相让呢，无奈某些人不争气，还不如我呢。殿下，等你登基后，我要是做了皇后，是不是就不自由了？我还能天天出去玩，去酒楼找姑娘吗？无论你是做太子妃，还是皇后、太后，你想做什么都可以。你只要别投敌叛国就行。你不挑食，养你也花不了多少钱，但要是把你放走了，我睡觉都得两只眼睛轮流站岗。这人缺心眼儿吧？婚后第10年，宁书燕继承大统，我们膝下也有了一子一女。长子宁书章从一出生就被封为太子，宁书燕对他寄予厚望。宁书燕下朝之后，直接来了我宫里，一进来就看见8岁的宁书章正举着一柄长剑在罚站。这是怎么了？又惹你母后生气了？你儿子小小年纪还学会2逃杀3煞了。他从我爹那里讨来2把宝剑，说要奖赏给他的3位武师傅。他让师傅们真刀真枪的比试一番，赢的人才能得到护国公的奖赏。你听听这叫什么事儿？然后3位武师傅相继受伤，他现在不用上武课了。随他那死爹了，朕也是自小不爱习武。那时候宁可在御书房里待一整天，也不想去小教场习武。皇儿此举倒是怪我了，好在聪明，这点像你，还知道用阳谋算计武师傅，日后入了朝也一定不会吃亏。就他还吃亏，他不算计旁人就不错了。我现在都不敢想他会坑害多少朝臣，只怕清史上他那一页全是骂名。缺德事都干了，还怕被骂？那日我问他，若是日后与兄弟们争夺皇位，当如何应对？他才8岁，说这些是不是早了些？您猜那位老先生怎么约的？他说他要早一些开始向朝臣索贿，让朝中重臣和世家大族都源源不断的给他送银子。人心如此，投入的越多，就越无法抽身。所以他既得了世家的支持，又得了他们的银子，这样就不必担心有人会威胁到他的位置。至于日后要不要投桃报李，只看对方是否有利用的价值。听听，这是人能说出来的话。不气不气，咱儿子不需要与任何人争，他与他母亲亲一样，在朕心里都是独一无二的。果然是报应不爽。
此子年纪虽小，心机深沉，日后必成大将啊！小小年纪就这般算计，长大不得扒咱们皮？哼，不愧是帝后之子，比他俩还缺德。别闹！什么叫一个比一个缺德？我承认我缺德，但你什么时候也缺德了？你这是在教他什么？正在鼓励他不要因为一次失败就气馁。他哪儿失败了？他不是成功躲过了5课吗？他并没有完全成功，他不是被你发现了吗？朕的意思是，下次要做得更隐蔽些。父皇，那怎样才能不被母后发现？自己生的，不气不气。想要瞒过他，就得在他最松懈的时候出手，比如你母后吃烤羊腿的时候。有道理。去你大爷的！宁书燕，你带着你儿子一起气我是吧？息怒，朕开玩笑的，还不快向你母后认错？儿臣知错了，儿臣不该算计武师傅，更不该企图投机取巧。儿臣保证以后一定好好习武。他说的那叫一个诚恳，但我怎么听怎么觉得不对劲。果然，当天晚上，宁淑章的宫女偷偷来报，太子殿下下午在自己的寝宫里画了一张母后日常行程图。这小子比朕小时候强多了。你舔个脸笑！芝芝，你不觉得这是好事吗？咱们的儿子既聪明又有心机，日后坐那个位置才不会被人欺负。你难道想养出一个老实巴交的太子，将来被臣子拿捏？那就拿我练手，有本事就去算计朝臣，算计他老娘算什么本事？好，朕去教训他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这行程确实太好猜了。宁书燕！那天晚上，宁淑燕被赶去书房睡的。第二天早上，宁淑章端着一碗热粥来给我请安，小脸绷得紧紧的，一副我知道错了，但我不想承认的表情。母后，儿臣给您熬了粥，您趁热喝。你自己熬的？儿臣请御厨指导的。该不会下毒了吧？母后，你怎么开口就造谣？开玩笑的。韩章，你记住，天底下最厉害的算计，不是算计别人，而是让别人心甘情愿的被你算计。你父皇后宫只有母后一人，不是因为母后厉害，而是因为你父皇心甘情愿，懂吗？行了，去玩吧。母后，您那个行程图是儿臣自己观察出来的，父皇没有帮忙。但父皇说母后吃东西的时候心情最好，那时候说什么都不挨骂。他飞快地说完，一溜烟跑了。我坐在榻上愣了半天，最后忍不住笑了出来。晚上宁淑燕从书房搬回来的时候，我破天荒的没有赶她走。皇后不气了？气，但看在儿子的份上，饶你一次。宁书燕，你说咱们儿子长大以后，会不会真的在史书上留下一堆骂名？不会，因为他有一个比谁都缺德、都聪明、都护短的母后。他的母后会教他，缺德可以，但不能伤天害理；算计可以，但不能背弃良心。你这是在夸我还是在骂我？夸你。黑暗中，我觉得脸上有点热，算了，不跟他计较了。